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第三集，可以通过邮件的方式去群发邮件。假设你有10000个外国的邮箱，其实这种方式，其实获取外国人邮箱的方式非常多。你们可以去外国那些网站，上面信息都是公开的，可以获取到很多很多的外国人的邮箱。假设你每天收集30个，那么你100天就可以收集3000个，那么你1年下来就可以收取10000个外国人的邮箱。一般人的邮箱是不会乱换的，就像是手机号，所以你手上就有了10000个外国人的邮箱。如果你把它再局限一下，局限成为10000个美国人的邮箱，那么我们在做跨境电商美国站的平台，可以通过邮件方式进行流量获取。具体怎么获取，大家可想而知，这是最基本的邮件营销。第二种方式就是通过外国人去经常访问的一些社交网站，比如说 YouTube 或者是 Facebook， 还有 Instagram， 还有谷歌 SEO， 这些都是最常见的一些站外流量获取的工具网站。你可以去在这些工具网站上面去建立一个你的营销号，专门打造你的品牌，专门去放一些你的产品，专门去每天维护你的账号。假设每天可以吸收50个粉丝，那么100天过后，你就有5000个粉丝。当然，获取粉丝的方式方法有很多种，有的人可以更快的方式获取更多的粉丝，有的当然也会稍微慢一些的方式方法，大家可能都知道，但是就是我下面要说的话题，贵在坚持。四，为何贵在坚持？无论做什么事情，坚持是最重要的。比方说你的一些习惯，它就是一些坚持。现在的人离不开手机，过几分钟就要去刷一下朋友圈，看一看有没有新鲜事物，或者是说，不看手机没有安全感，不看一下朋友圈，感觉就是被世界所遗忘。不看一下自己的手机，感觉就是有人在找你。你把这种习惯养成为日常，去维护一下你的营销号，去 Instagram 上面发布一些动态，去 YouTube 上面也发布一些视频，每天都坚持，然后再通过一些技巧方法，我相信不到1年下来，你就可以获取大量的资源和流量。坚持是一个非常难受的过程，可能你每天要做自己不想做的事情，但是你只有用自己不想做的事情换取的价值来兑换你自己想做的事情，这个世界是公平的，只有坚持付出才会有稳定回报。你用1年的时间去坚持养自己的 Instagram 营销号，但是你未来10年可以通过这个营销号一直躺着挣钱，实现财富自由，用1年的坚持换取10年的回报，而且在未来的23亿4567万8910年里，其实你的收益也是在稳定增长的，因为你的粉丝数量不断增大。再者说，你每天坚持刷牙，你的牙齿才足够的健康，不会被蛀虫侵蚀。这个过程你也坚持了10几年或者几10年，道理有很多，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和千里之行始于足下，道理我就不多说了。坚持的人不一定会成功，因为还存在方法，但是不坚持的人肯定不会成功。五，流量不可缺少的分析。前面我们说了流量的获取，我们下面也来说一下获取流量之后不可缺少的就是流量分析。你需要去分析一下你的获取流量的方式是否精准客户，或者这种获取流量的方式投入的时间跟回报是否可接受。要做精准分析，你获取的流量如何才能够精准？比方说你是一个朋友圈卖房脱发秘诀的微商，你要获取的人群是对头发问题敏感，或者是说脱发比较严重的一些人群，那么这些都是你的精准客户。只有需求才会决定市场，精准客户非常重要，也是提高转化率的一种。然后再下面就是关于你的产品，包含产品本身质量以及它的价格区间，可以通过你的受众群体的去反向推理选择合适的产品，也可以通过市场调研去选择合适的产品。
那么这一些都是流量分析，你可以去研究一下哪个时间段发广告，微信做微商的成交量最高，或者是做平台的后台数据，某一款产品有流量最高。那么有了流量，流量高，为什么转化率却不高？可能是你的产品价格太高，或者是说产品评论不好，或者是说产品的详情页做得不好。那么这些都是一个流量分析，也是一个不可缺少的过程。